阿尼亚的学校要进行职业调查的社会活动，学生们要去调查自己感兴趣的职业，可以去询问父母的工作，也可以去附近的商店和公司取材。当然，如果想要了解教师这个神圣的职业，也可以去询问社监。之后要把调查结果写成报告，在周五发表。阿尼亚回到家和约尔说了这件事。工作调查的大致内容差不多就是什么、为什么和怎么做，还要去调查一下工作地点。约尔脑袋一懵，工作？哪边的工作？杀手吗？关于杀手的工作，一开始只是为了养活弟弟才做的，但是现在他对这份工作感到非常骄傲。店长说，这份工作和军队的士兵一样，是把生命献给国家的高尚工作。有工作时，店长会打电话发来委托，一般要暗杀的都是罪大恶极的卖国贼，敌人的规模和警备设置这些，店里会帮忙调查好，所以他只要杀进去就可以了。这份工作让他体会到国家真的变干净的成就感。工作需要锻炼身体和技巧，学习人体构造，这样就能轻松让暗杀目标断气，比如割喉或者攻击脑部和心脏。阿尼亚在约尔的脑子里被溅了一脸血，决定还是去调查父亲的工作好了。2天后，黄昏带着阿尼亚来到了柏林特综合医院。他对外的伪装身份是这里的精神科医生，这里是首都历史最悠久的医院。黄昏之前考虑过伪装成个人医师，不过不少大人物和政商名流都会来医院就诊，来这里更容易窃取资料和打通门路。阿尼亚恍然大悟，开始在小本本上奋笔疾书。首先是为什么要选择这份工作，无论是谁都会得感冒，不只是身体，心也是一样的。世界上有很多人的心都感冒了，他想要帮助那些人。如果运气好，遇上心理也有问题的戴斯蒙德，岂不皆大欢喜？第二个问题是职场的气氛如何？黄昏可是所谓的亲密特工，职场关系那当然是拿捏的稳稳的，所有的同事医护都对他赞不绝口，对阿尼亚也非常温柔。于是阿尼亚写道，父亲的工作环境是天堂，黄昏非常受欢迎，毕竟当间谍人面越广越好，这样才容易获得情报和人脉。而且对于间谍来说，塑造形象是非常重要的，要在不过度引起他人关注的范围内亲切待人。第三个问题，这份工作的难度是什么？黄昏认为应该在于要治疗心理这种无法用眼睛看见的东西，毕竟医生不是魔法师，没办法读别人的心。说到这里，阿尼亚露出了得意的笑容，正是因为不了解，所以要抛下成见，仔细观察，并和病患对话，正如间谍和目标接触一样。不过间谍最终只会背叛那份信任。阿尼亚提出要看看黄昏实际工作的样子，但诊疗部分事关患者的隐私不能公开，研究的部分也没法给非相关人士看。于是黄昏将阿尼亚带到了今天暂时没有预约的诊疗室。为了不让患者感到紧张，所以这里布置的就像普通的房间。阿尼亚兴奋地寻找大脑改造机，跳到旁边书架的时候被黄昏喝止了。书架的背后是任务发生紧急情况时的逃生路线，只要拉下把手就可启动。阿尼亚觉得哇酷哇酷，正好有中国的情报人员来敲门，阿尼亚又不肯回家，于是黄昏拿出诊疗的沙盘和玩具让他打发时间，自己10分钟后回来。为了方便伪装，医院里也潜入了很多协助者。白发美女岳维是黄昏的助手，这次是来给他送其他间谍任务的。而另一边，阿尼亚已经开始了他的密道探险。密道走的是通风口，正好路过会议室的上方。会议室里正在进行有关灵异现象和脑科学的议题，大家都因为所谓的幽灵是因为大脑出现异常的幻觉。结果上方纳尼亚就不小心碰到了排水管，发出巨响。因为楼上没有房间，所以大家都没有在意。阿尼亚正准备离开，结果脚不小心被卡住了。他努力拔出脚，发出的声音和搞出的动静吓坏了会议室里的人，婴儿的哭声，他们真的见鬼了。阿尼亚好不容易拔出脚返回诊疗室，黄昏也到了门口，期待阿尼亚能摆出怎样的沙盘。阿尼亚欢乐中将玩具一股脑倒进了沙盘。这个游戏能多多少少解读人的心理。黄昏凑上去一看，大受震撼。阿尼亚的心是混沌。黄昏突然醒悟了。阿尼亚被从孤儿院带到陌生大人的身边，肯定积累了巨大的压力。因为不想让大人担心而一直隐瞒，结果心理阴影却膨胀得这么巨大，他连这个都没有发现，根本没资格做间谍。有没有一种可能，你的女儿只是单纯的傻子呢？黄昏很心痛，决定对阿尼亚好一些，于是早退带她去买动画片，之后再一起整理报告。黄昏拿起小本本一看，笑死，一个字也看不懂。两人回到家后，约尔兴致勃勃地问阿尼亚有没有欣赏到黄昏帅气的殴打疗法。第二天，阿尼亚的报告写好了。父亲的职业是心理医生，为了病患的心灵和平，每天都不睡觉，吃着胃药努力工作，拯救着因为战争都受苦的人。社监非常满意，不愧是他看中的男人，还是如此的优雅。结果就听阿尼亚继续说，父亲在医院拼命的攀关系，在职场打高尔夫，还会走后门发糖果行贿，听说偶尔还会殴打患者。此话一出，全班震惊，没想到你居然是这样的黄昏。而此时和谢尔维亚接头的黄昏突然感到一阵恶寒。之后黄昏被学校约谈，靠着超高效值的辩解术才成功恢复清白。阿尼亚最近沉迷起了间谍里的动漫暗号，但阿尼亚的字实在太过潦草，就连黄昏的解密技巧都没法看破。于是阿尼亚让约尔帮忙写下一堆暗号，到处分发。
期待明天有人能和他成功接头。来找黄昏的弗朗基也被阿尼亚塞了一张暗号，上面是女性柔美的字迹。弗朗基还以为是哪个漂亮姐姐拜托阿尼亚交给他的情书。弗朗基兴奋地解开暗号后一夜没睡，第二天一早就抱着玫瑰来到约定的地点等待，结果阿尼亚第二天根本没起来床。